人胜，专注于不散。这一次很高兴哈，其实邀请这么多党的这一些艺术家哈，这一档是也算是很特殊的一个艺术家，因为他的基本功哈都是在塑形哦，所以他塑造的这一些形状哈都是很特殊的啊，所以我几年前哦认识他，我知道他哦他的塑形功夫底子相当好啊，所以我就建议他说那这样我来帮你排一个展览哦啊，所以今天他准备了很多的作品哦，都是唯一的单一的作品来这边展览，所以我们在外界所看到的这一些茶用具茶壶跟他的完全会不一样，因为他是手拉胚之后哦，然后再外加上去的塑形哦，所以比较特殊哦啊，欢迎哈啊这。有兴趣的这一些民众还有收藏家，欢迎你们常过来这一边欣赏来看这一些艺术家的作品，来鼓励他们啊。我从事雕塑已经30几年，然后以前看到人家做陶做壶茶壶，好像觉得不会很困难啊。后来偶尔接触到这个陶艺以后，发现不同，然后因为又是柴烧，以前的说实在的，刚开始没有听过，后来觉得柴烧烧出来的作品与众不同哦，而且可以净化水质哦，那这一点让我觉得说因为我做茶壶以后慢慢摸索，从定位要从定位到作品要完成，而经过还要经过烧制成功率很难讲有时候非常好，有时候真的颗粒无收这个都是我们作者要本身要去慢慢去克服的事情。那我的特点，因为是我雕塑是我的本行那我能赢就是说比别人好的地方就是我的雕刻那把它用在上面，这第一个就是增加它美观以外，还可以增加它意境感。这一次我的展览品几乎都是有浮雕，为什么要浮雕，就是我的特色点那因为你没有特色点，很难在这个市场能得到共鸣，得到反应因为现在做壶的人真的太多了，你没有自己的风格说在的很不容易生存那因为一辈子玩陶一辈子玩泥巴，总是想说在这个事业上有一点所谓的定位那不管怎样，这个是辛辛苦苦慢慢慢慢一步步被累积出来的，所以说把自己好的一面呈现出来给大家